你可以去查883页。那他的意思也就是说，这个祭司的侍奉主要就是为了献祭，对不对？那这个他是连于赎罪的问题，在勇士里面没有罪的问题，清楚吗？所以这里他不强调是祭司的侍奉，他强调是奴仆的侍奉。好，那我这里稍微提一下啊，就是我们一同再来看一下这22章好吧？这里有2节圣经，3节4节，我们可以一起读一下。一切咒诅必不再有，在城里有神的羔羊的宝座，他的奴仆都要侍奉他，也要见他的面，他的名必在他们的额上。对了，就是这边3节4节，你注意一下这边这些话啊，这个你若是不把它分段开来的话，都很熟悉，也就都差不多哈。但你注意一下这里的话，它主要就是说到我们这一班人，就是所有神的儿女，在勇士里，我们到底和神之间的关系是什么，或者我们到底在勇士里做什么？那这里说到蛮多的小点，他用2个分号把它分成了3段啊。你注意一下，第一个，一切的咒诅必不再有，在城里有神和羔羊的宝座，有一个分号在这里，对不对？然后完了以后，他的奴仆都要侍奉他，也要见他的面，这里又有一个分号。然后最后他的名字必在他们的额上，这样大家清楚吗？那分号意思也就是说，这里所说的事其实它是同一件事，但是它在不同的层面或者不同的角度来解释同一件事。好，那这边这个第一个，他先说到一切的咒诅必不再有，在城里有神和羔羊的宝座这件事完了以后就有一个分号。然后第二说他的奴仆都要侍奉他，也要见他的面，又有一个分号。然后第3，他的名字必在他们额上。那首先我们来看这个第一段就是这边他说一切的咒诅不再有，必不再有，在城里有神和羔羊的宝座。那这边又提到2件事，一个是咒诅，还有一个是宝座。那这2件事的关联又何在？弟兄姊妹有没有去想过？简单的说你要知道，一切的咒诅都是跟这个，或者说这句话就是给我们概念，人一切的咒诅都是因着他把宝座推翻了，对不对呢？这叫自招咒诅，对不对？这个不要讲的这么严肃，我们今天这个属灵的事，就是人在地上也是一样。你看人今天日夜颠倒，对不对？这个生活作息都是混乱，这就是推翻宝座。神命定有日有夜，就是叫你作息起居正常，对不对？但人偏偏要去推翻，结果就是生病。生病就是一个咒诅，对不对？好，我这里举一个简单的小例子而已那这边他就说一切的咒诅必不再有，为什么呢？你知道这边这个我在读的时候我就觉得非常的宝贝，我们就这么读过去一切咒诅就没有了。不，他说不是没有咒诅，而且他说是不再有，必不再有。没有跟不再有是很大的差别，清不清楚好，比方说我这里有写就是这个，如果我只是说没有，可能还会再有，对不对？我说必不再有，就是不只是说现在没有，而且是说以后都不会有。比方说这个挪亚，他这个出了方舟之后，挪亚出了方舟之后，这个会不会又有天这个风云密集的时候？还是会有，你看他一看到这个云又密集了，他会不会紧张？不会。会不会紧张？他不是紧张下雨他是会紧张洪水会不会又来对不对？所以神在那里做了一件事，就是他说随着这个云出来的时候，彩虹就出来。彩虹出来就是告诉你还是会下雨，天不下雨地怎么长作物呢？但是彩虹保证一件事，就是说无论再怎么下，神绝不会再用洪水来毁灭这个地。所以当挪亚在那里一看见彩虹的时候，就是这里的同样意思，就是说咒诅绝不再有就是这个意思。弟兄们，你看这是不是太宝贵了？人类在咒诅底下会有7000年之久，对不对？从亚当堕落一直到这个世代末了，然后再加上1000年的这个千年国度时期，那个时候仍然是有咒诅，是黑暗里还有不切齿等等，对不对？整个的人类会在咒诅底下7000年之久，你看苦不苦？苦不苦？只有他说苦，其他人都不苦真是享受最终之乐快乐。虽然有咒诅，也是挺快乐的。我想王姊妹在这里说真人，因为她这个身体的健康，还有她
家里的一些状况哈，他真的知道这个人。我想当然在座的也是一样啊。弟兄姊妹，你要知道这个人呢是极力的想要从这个咒诅之苦里面能够挣脱，对不对呢？但是你要知道，无论你怎么挣脱，咒诅还会以不同的方式再来。对，因为今天人是活在一个不在宝座管制底下的生活。对，清不清楚？比方说第一次世界大战完了，第一次世界大战非常的惨烈，那是一个世界的大战，那死伤不知道多少，对不对？照理说人应该学乖嘛，对，手刚伸到火上面烫了一下，还这么蠢吗？再去伸，我就是不信邪，我再烧，对不对？没有这种笨的人嘛。对，第一次世界大战没过几年呢，对，第二次更大的大战就爆发。是，你看人是不是有神经病？那我再说这个中日战争8年打了8年，苦不苦啊？大家都忘掉，我们很健忘啊。打了8年，对不对？那真是苦啊，真是苦，对不对呢？对。但是这个打了8年之后，人啊，哇，真是那个赢了打胜的时候，那个你看那个纪录片，人多高兴啊！哇，那个连仇家都抱在一起啊！你欠我钱不用还了啊！我说，然后人把鞋子都丢天上，这干嘛？光脚回家吗？哎，没问题了，这个因为战争结束，这些都不在乎。阿门吧，人真是寄望能够就继续和平。我想才没2天，国共就内战，所以你就知道这边讲一切咒诅不再有，必不再有，那是多大的祝福啊！弟兄们，那一天的来临是根据一件事，就是神的宝座回归到正确的地位。什么时候新耶路撒冷出现？所以这里讲说一切咒诅必不再有啊。然后接着就说在城里，你不要又把它读成一个客观的物质的东西，在城里就是在一个城里，新耶路撒冷就是你我，所以在城里的意思也就是说在我们的里面，听不清楚？一切咒诅必不再有，是根据于有一天神和羔羊的宝座在我们的里面重新恢复它该有的地位。大家好像都不大兴奋，这个我是真是。你有没有把咒诅跟宝座曾经连在一起？大概我们很少有这个事情。好，那第二段就是他的奴仆都要侍奉他，也要见他的面啊。这个第二段马上就给你看见，这个他不是重在祭司，因为祭司对的是什么？对的是祭坛，表征罪还在这里。但是奴仆对的是什么？宝座，对不对？奴仆重点是什么？他就是要服在主人的权柄底下。所以这里讲的是奴仆了，因为前面讲宝座，在我们的里面有神和羔羊的宝座，对不对？那我们作为他的奴仆，我们作为一个侍奉他的人，就着重在什么？不是祭司了，他不是说有祭坛在我们的里面。不是有神和羔羊的宝座在我们的里面，对不对？面对宝座需要的是祭司还是奴仆啊？需要什么？对不对呢？好，感谢主。所以这个他的奴仆都要侍奉他，而最高的侍奉是什么？就是第4节这里要见他的面，对不对？弟兄姊妹，我们能够见主的面，一个奴仆最重要的就是什么？他一直都活在主人的面光和主人的眼神里面，对不对？这不重在他做什么。对不对？他要非常非常的活在主人的面光和主人的眼神的里面，对不对？好，我没有时间了，我要赶快结束。最后他的名字也必在他们的额上。这个额就是指的一个人，这个旧约讲到，这个额就是人的2眼之间意思也就是你的焦距、你的焦点所在因着我们是这样一般与神连结是一的人，最后你就看见他的名字就是他的人位，他的所事。要完完全全占据我们的焦距，占据我们的焦点，所以你就在这里讲说，这就是说出我们成为一般与神完全是一的人。好嘞，路亚，这是在勇士里面我们的生活好，那下一周开始我们会回到旧约，好吧？我们这读经时间就要来开始读这个创世纪，好吧？因为新约读过很多遍，那我们的题目，这个会长在这边请大家看一下。